欢迎收听阿迪来开讲的单元台语话故事。台语故事是全台语开讲方式，向大家介绍台湾的民间传说或者在地历史、风俗民情。希望和对台语以及台湾文化兴趣的朋友，会当用声音重新熟悉台湾。工商服务时间，今日咱的节目伫咧台北专业的录音空间录播课来录制。录播课是由一阵包含着新闻主播、导演、美术设计、创作歌手、网络名人所组织的专业团队。不管是 Podcaster 也是 YouTuber， 只要你有创作的需要，都会使跟因直接联络方式，就写伫咧说明区，互你做参考。大家好，我是阿迪。这集专访我算讲是请来两仙啊，像新名降价的程度。然后我毋是黑白讲的哦，因为这个音乐讲一个算唔敢讲，音乐评论家这个马世峰吼，因现场的来宾拢熟悉啦吼。那其中就讲咱其中一仙吼，袂输这个大地之庙嘛，吼，就是大地母神，对吧？那另外一个伫咧，另外一仙啊，伫咧别人节目人经称呼做好神，听清楚是好神，是好神啦，是好神哦。咱请两仙来甲大家小证明一下好啊，咱为这边开始啊。大家好，我是班奈。班奈大地母神。那另外一位是大家好，我是瓜地河，好神，真正瓜大瓜党甲这个好神吼，因为实在是做啥着啥这样咧，伤厉害啊！伊是神的程度啊啦吼，咱讲真侪人，因为至于这几档就是这个大家拢在好一寡什么男神女神哇，这什么国民男神，这个查某囡仔较水的讲什么女神，查某囡仔较缘投的男神，其实正经爱有迄个才情，有迄个才调，来像这款咱做啥着是。唔通，你背字无够重哦。金光闪闪安尼吼，今日邀请，真正就欢喜，讲实在邀请到。但我真介意的歌手班奈骨水，吼，你全名敢是安尼嘛？是，班奈骨水，加咱的歌帝号歌党，咱后来我卖叫你好水，我讲你就讲歌大啦吼，做回来，这个开讲，这个因为有旧年底，算旧年底啊嘛，12月份，印象着敢若较早一寡11月份。12月啊啦，算12月，月中的时阵，12月份来出版这个新的专辑，吼，这个专辑叫做夜薄嘛，讲实在，阮既然讲密薄较济，当然各地有无共款的讲法安尼。两位互歌大来介绍一下好，这个专辑的，你安怎介绍你家己去做这个专辑？这张专辑要安怎介绍吼？这张专辑算讲我这世人算做时间上长的一个，所以会使讲甲我真亲啊。我当然使讲出来14年，这张做14年，放外面单讲啊。是安那？这张专辑的概念是啥物？这张一开始是因为我去东部种田啦，迄个时阵有写一个种田的时阵看到代志，就入奖啊，稻仔咧开花安尼，迄个时阵就班奈甲我做伙嘛，我就互伊听安尼，伊就甲讲，要无咱来做张台语的唱片，要无？就为遐开始，就开始为班奈的身躯甲我的记忆内底啦，因为阮两个差不多岁数，阮的囡仔的时阵。看过农村的生活，可能坐过牛车啦，拍过蜡啦，有影，我拍蜡过，我拍蜡过，所以讲，甲即寡过去的代志，看法都甲记起来，做一张台语的专辑安尼。你是安怎做音乐做到走去做田？我较早一个乐团啊，迄个
客家的交工啊，甲浩克，嘿，啊，因为阮浩克爱吃饭，浩克爱吃饭呢，迄个时阵是做甲农民较有关的专辑啦。做专辑甲做田是两回事啊，所以你就亲身去做就对啊。对，因为阮是讲真正是做田，做真正落田的啊，嘿，阮甲农民合作啦，算讲有收成，有收成，你有食着家己种的米，有食着家己种的米，嘿，啊嘛有尾啊有团员吧走去种田啊，全部我倒来做伊个，种出趣味，种出心得，过去的我也是种田，原来我的天分伫遮就对啊，种田的。其实夜婆这专辑拄开始头一条歌，就是夜婆这条歌放出来时阵，当然都尤其伫我家己的这个网络顶悬，会看到足侪人伫讨论这件代志，讲是办哪来唱这条歌啊？当然就讨论到这个台语甲办哪的关系哦。当然，这个专辑出来时嘛有一寡宣传，比如讲有讲到讲。我印象中的这个专辑的宣传是讲，班内的头一个第一语言是台语。嘿，我确定这件代志是无毋对。是啊，我出世，就0岁甲6岁讲台语啊，迄是伫台南，住台南。是安那台语也是你的第一语言，因为咱知影讲你的老爸老母一边是阿美族，你的名是阿美族语对无？班内古水是阿美族语嘛？对，另外班内是阮妈妈互我的名，古水是阮爸爸这边阿公的名。哦，所以是两个族语斗做伙。因为我甲26岁时阵，才开始咧找家己原住民的名。是。啊，迄时阮老爸已经过身啊，问阮阿母讲倒。本来是要叫我互阿妹，我讲妈，这听起来敢若客家的名。嘿啊，我讲我莫这个啦，就讲无用因妹妹啦，就阮阿姨的名呢。我讲班内好啊，安尼，我因为安尼，才开始有原住民的名。所以你都开始是有汉名。阮逐日拢嘛有汉名，即个汉名用甲20几岁甲改掉安尼。对，应该是我毋知影当时咱的国家甲迄个名的权利还互原住民啦。当时我无确定啦，毋过伫1995年前后开始，真侪朋友拢咧换名，无足济啦，足济个。其实愈来愈济啊，毋是？这个开始到后壁讲完全族语名这件代志，当然就较复杂啊。然后最近有一寡在讨论，我毋知你家己有注意到这个代志无？有啦，迄个有你可能是咧讲你有偌济嘿，你有偌济血统啊，还是拢敢若用顺罗马字的族语名，就是无用，就是无爱去用汉字安尼啦。当因为这段时间来其实嘛有在讨论嘛，因为这上大的差别是讲迄名念起来，真正是无共款对无？就参像我的名，我叫做巴奈嘛，要毋过其实我念起来应该是巴奈，就是会，要毋过要写起来写手把的把，咱个有变音嘿，咱个有汉字嘛，你名用手摆吧，足奇怪。汉字的字本身又个带有意义，对啊，所以讲咱你听，但是你看这个字，感觉怪怪。对啊，所以我感觉迄个讨论是足有必要的啦。就是你叫你看字念起来，对，我个起串嘛是巴奈酷水，对，念起来其实应该是巴奈酷水，安尼，你若看你念起来会较更接近啦。所以你的名内底迄个 K 是发科的音，毋是发歌的音。毋是，因为敢若无共族语，共一个字母嘛。罗马拼音有一个逻辑啦。伊敢若是讲无共款的族群的时阵，有特殊的发音，安尼。毋过阮较惯势看罗马拼音的时阵，用罗马拼音去读台语，嘛是淡薄会通，毋过未，嘛是爱小可改，爱小可所在变，对啊，小可无共款，毋过要学加足紧诶，因为家己会晓台文了，会晓罗马拼音，其实你看原住民诶，遮个物件时，阮伫读诶加足好读诶，伫发音迄方面。但是是安那你拄开始住喺台南，你诶第一语言都会是台语，你厝内无甲你讲族语。
因为阮爸爸妈妈伫台南生活结婚，阮妈妈是10岁，为台东外公外妈搬厝搬去台南讨生活，讨生活要安讲？讨生活专家对。阮爸爸是因为去读册，毋过无认真读册，都使阮外公是使台南客运，吼阮爸爸是住伫董事长的厝邻，伊是甲阮阿公是结拜，结拜好兄，我一日到毋拢伫迄落保养厂，阮外公车驶转来都入去保养厂熟悉，讲这卑南族的少年袂歹，带转厝邻。外公带阮爸爸转厝邻，阮妈妈看着阮爸爸，都爱着伊咯。这个囝婿老爸家己拣来的，迄是阮妈妈才6年级呢。你讲的6年级是小学6年12岁迄个6年级。对，伊个看着阮爸，我大汉，阮妈妈讲互我听的。一见钟情12对，迄个东西。就是安尼。迄一无设计就反反安尼。我会感觉是讲，因为伫台南拢讲台语啊。是当时嘿。阮爸爸甲妈妈，一定是希望囡仔咧大汉的时阵。毋管去读册啊，还是伫外口，袂晓讲，就更麻烦来互欺负啦。是。其实是因为因家己拄去台南，一定嘛袂晓讲啊。学，感觉讲一定爱学起来啊，学起来，敢若较会使，敢若较平起平坐吧。较有法度甲人徛起啦，是啊，甲人咧交陪互动。这是我感觉这是上大的原因啊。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共通语言嘛。因为两个族群都是无共款的语言啊。台语变做共通语言。所以因爸母自你细汉的记忆是因互动嘛是台语，用台语。我妈妈规世人拢讲台语，毋过伊敢会晓家己族语？会啊，伊会晓家己语言，讲了足好诶，毋过伊拢无咧讲，无对你讲。伊若甲厝内讲话的时阵，伊若拄着阿咪做诶，伊就会讲。所以有即个差别。我想当对，比如讲，阮讲，毋管你讲台语人，或者是讲台语的家庭来讲，可能嘛会有拄着即个问题，就是啥啦，真侪家庭，尤其时代，伫甲厝边隔壁台语讲甲写叫做一挖头，伊甲孙讲话就变成咱当讲国语是华语，即个事，其实共款的心情啦，就是我希望你伫外口徛起的时阵，甲人徛起有法度，甲人讲话有法度，袂互欺负。所以你即个物件学会好，敢若学会好，你就安那吼。对，我感觉这一直是一个语言之间的问题啦，确实是安尼。毋过我真想要讨论一个问题，就是讲，这是我提出的一个，要讲挑战啊，是安那？迄时我看到即个宣传讲，你的母语就是，其实你的母语是台语即件代志上，我其实有一个足大的即个疑问。因为你的第一语言是台语无毋对，但是这是毋是就表示第一语言就是母语？母语到底是啥？对你来讲是啥？因为我妈妈教我讲台语啊，母亲讲的语言。另外一个是讲，我来到这个世界，第一个会使用的语言就是台语啊。毋过我愈大汉，就对，毋管是对家己族群的，我意思是讲阿美族啊、卑南族，我家己认同的，其实是真复杂的。对。毋过我悠然的讲，台语是我的母语，因为就是我用的第一个语言。落尾我会使用的就是华语、国语啊，对啊。这两个语言是我平常会使讲会听会晓讲安尼。所以目前为止你是无使用阿美族语或者是卑南族语？我会认同是卑南族啦，全世界规个地球差不多1万人，真少我是第一代无法度讲的，无法度讲家己主语的啦。这应该讲我
我生活的所在根本无人会使用啊，完全无人会使用，伊都是咧消失啦。我访问过一个来宾吼，迄时阮伫讨论一件代志，讲伊尽量伫对伊的查某囝讲台语吼，因为希望讲即个伊伫家族啊流传落来、传落来，即个语言莫消失。啊，但是伊嘛伫讲到一个现象，讲你若为一个词的解释，比如讲，伊伫问你讲即个台语词是啥物意思，你必须用华语去解释的时阵，就表示伊的第一语言、伊的母语其实是华语。伊有即款讲法，或者是讲就像真侪囡仔，伊头一个学到的语言是华语，对无？好，这我想大家拢有法度理解。但是我迄时阵伫听即个讲法的时候，我一直感觉有一个小可疑问的所在，因为母语到底是啥？我想这是一个真复杂的议题啦。吼，单纯讲第一语言就是母语。我其实是敢若小可有奇怪的所在，所以我迄时阵看伫即张专辑出来，包含伊的宣传的资料的时阵，我就感觉这是一个真好的讨论迄只议题。母语到底是啥？我想包含咱所有听友嘛是共款，因为毋是每一样拢族群遐复杂，讲实在。但是像我家己相对较单纯嘛，我厝内就是讲台语。我生活环境内底嘛是台语足侪所在，我本来就是讲台语足自在，所以我的母语就是台语，可能这无啥问题。但是台语作为我的母语以外，这个母语的定义到底是啥？其实我之前捌伫咧网络顶悬写过一篇还是两篇伫讨论讲，凡是伊这甲族群的认同嘛有关系，伊甲你的文化认同、甲家庭甚至甲区域拢有关系，甲你所住的所在嘛有关系。我会记迄时阵迄个。歌都还有来二赞，因为迄时我有提即个例，就讲比如讲今日把那讲伊的母语是台语的时阵，咱会感觉讲，敢若有一寡无啥共款的所在是啥？我毋是讲你的台语无好，就是讲你的母语，你认为是母语是安那无？只是讲我会使察觉讲，因为你的复杂性，你本身是一个族群较复杂的一个人，所以。你伫讲你的母语是台语的时阵，我会出现一寡疑问。我讲这是足趣味的议题。你安尼讲来，我有一个特别想要讲的，就是讲，伫母语这件代志，咱讲到遮来，我有一个感觉，就是讲，我细汉的时阵，阮厝里讲啥物语言，迄是我无法度决定的。是，你真台南腔咧？毋过，大汉来四界去唱歌，有一届伫婚礼，有囡仔坐伫我边仔，爸母带来看表演啊。我就甲问讲你食饱未？我想讲婚礼一定是讲台语的所在，伊咧甲我看拢无叮当哦。伊听无你伫讲啥？对，因爸母讲因拢无甲教安尼。但是爸母拢听有哦。对。迄时阵差不多，迄囡仔差不多10岁，我感觉透可能，这是婚礼透可能。我有用真侪时间来想即款这个现象哦，这个现象的问题。我想讲，我的族群全世界1万人，我无环境通好。家己的族语，这是我完全会使理解。毋过我无法度理解的是讲，是安那住伫婚姻的这个囡仔，伊袂晓讲台语。爸母拢有咧讲安尼。这其实是我咧出这台语唱片，上内面我家己足深的感觉，就是讲，语言真水，毋过伊是一直咧消失的。是，这个代志。甲即马，参像我即马听你咧讲话，我就想，你看起来真少年真好讲安尼。毋过安尼的人真正足少的。拄啊，阮自入来就开始听你讲台语，即款人足少，这是台北诶。真正人真正会使安尼使用台语的人，真正真少啦。对啊。我讲为你的身份是你的角度来看，台湾整体来讲，尤其是原本族群就属于讲台语的这个族群，目前伫这个语言传来的问题，一定是迄个感受搁较无共款。
照你的拄仔你讲话，我听起来嘛是安尼。咱认为咱当作讲遮个所在，照你讲伊的即个语言的保准应该还佫较济较好，其实拢无咱想的遐好。咱佫像回到对啊人讲，如果第一语言是什么语言，就是你的母语，就会变成真济人只要讲一句话，就是我的第一语言就是华语啊，我厝内就是甲我讲华语，毋管伊甲因是伫讲什么话，伊甲阿公阿嬷讲台语是伊的代志，但是伊甲我讲话拢是讲华语，安尼我的母语敢是华语？其实我有一个足大的疑问诶。我讲这是真趣味，我其实我无定论，只是讲我嘛使提出来讨论这个问题。我咧想啦，应该是母语吼，即件代志，我的感觉，应该嘛是一款认同啦。对，所以无一定讲是啥物时间发生，我感觉这是认同的问题。无，佫有一个是讲母语是毋免学的啦，就是你细汉你环境都互你啊。我意思是这啦。对啦，毋过我退一步讲吼，我感觉语言是款工具。所以讲伊无一定是讲人咧讲的啦，可能音乐嘛是一款，对我来讲拢是款表达的工。有诶无一定会准。听你讲，咱有时啊讲一寡物件。台语来解释较好解释，有一寡物件华语解释较好解释，有一寡物件客语解释较好解释。所以敢若工具，伊可能伊有伊强的所在无啥共啦。是安那即个无共语言有法度表达，是有法度解说的物件会无共款。我讲即度会回归到，因为伊后壁是文化。对，无错。我伫讲伊的生活文化无共。台语伫咧讲咱祭拜的文化的时阵，你用族语其他的族语来讲，一定足奇怪。你敢若会使硬解说，同样咱伫讲用台语要解说原住民各族的因的文化的时阵，嘛有真侪物件，那在因来听嘛是敢若会使甲你讲，勉强会使安尼讲啦，但是其实无完全共款。对，无错。就有路的所在，这就是因为语言本身，伊是沟通的工具，第二伊是文化的承担文化的这个物件。因为我感觉这个角度来讲，会较像认同，嘛免加开一寡开力去遐讨论第一语言甲不会，伊免有无共的所在到底是倒位？这有时啊，我感觉迄开力这都要回归到你的认同是啥啦。当然，尤其你若是多元族群的身份，我讲迄是更较复杂，但是反正嘛是另外一个机会。对，因为像有一寡客语的朋友，像阮妈妈因去陪的，伊若嫁入去讲台语的家庭，伊可能要啊。台语讲落更较好，有诶人最厉害，确实。这我讲这是真趣味的一个问题。其实咱拢无结论，但是我讲这嘛是希望讲，我现在趁这个机会来提出这个讨论，我足侪时间去讨论这。其实我是希望讲，咱的听友会使去思考看嘛，因为像我家己这部听友，因为我是全台语的内容，所以一定是你对台语有兴趣，有希望想要互家己听更较侪台语，或者是甚至是学台语的人，或者是台语相关领域的人，你会使去思考看嘛。我讲这是真值得思考的问题，包含你段这个高大讲认同，包含文化的物件，或者是第一语言是啥，母语是啥。我讲这拢是足趣味的一个讨论。因为我会想甲班内合作这样专辑吼，一个重大的原因就是讲，因为这其实毋是特殊的情况啦。其实咱足侪人台湾人的家庭，可能外省甲本省结婚，无就客人甲闽南甲河洛结婚安尼，嘛有原住民的。囡仔可能敢若讲一款，嘛有可能像班内可能爸爸妈妈讲的，甲伊拢无款的，嘛有可能。听起来敢若是足特别，其实无特别，因为大家家庭差不多拢是一款状况。所以我感觉这是真好的例，会使互大家想过较侪代志安尼。伊是较早啦，较早就发生，但是现代的这个变化搁较侪安尼。是讲本来伫唱遮侪歌，你唱华语歌，你嘛唱台语歌，台语歌嘛唱啊。其实我印象当中，你敢若嘛有唱过即个，伫表演的时阵啊，敢若唱过迄个周族的古调，是毋是周族古调？敢若嘛捌唱过即个物件，可能是我毋知是毋是较短啊，是安那你是。甲背起来啊，是安那，就是总是有无共语言的歌，对无？那你唱这个歌对你来讲，敢有什么差别？尤其你即个出这张全台语的专辑的时候，当然，这个歌是你这侪年来一直拢有唱着啊。有诶，你应该嘛真熟啊，但是你感受，因为我刚听讲你伫讲唱台语歌对你来讲有一寡真无共款的感觉，是讲唱其他的歌有无共款的感觉咧？那是用台语来比原住民语，因为原住民语言啊，对我来讲拢是德语啊、法语、葡萄牙语安尼。
毋过台语是我讲我就知影，我讲咧我就知影我咧讲啥。是，甲法语、德语无你毋是共款，背即个物件，你毋是外来的物对啊，件，硬甲背起来啊。所以你唱起来较自在。就是我知影我咧唱啥，知影较济，没有想诶啊。那台语甲华语比咧，因为台语诶声较济啊，声调较济，对，唱起来较爽。国语我应该唱家己写诶歌较较济济啦。啊。嘿啊，我家己写诶歌拢有我家己诶一个曲式，我有我诶想要，你有你诶美感，你诶曲式安尼。对啊，唱台语我感觉就是伫歌内面就好啊。放互轻松来唱出即条歌呢。唱好甲唱对，毋通唱，要甲唱对，上无爱唱对啊。其他诶代志，我感觉是较自然啊，较自然，较毋免去。企图心啥物毋免，就是伫歌内面就好啊。哇，这是真趣味咯。其实咱伫唱无共款诶歌，有当时啊感受是无共款诶，对无？当然原因真济啦。我当然因为即边即个专辑是安那，像你讲唱台语歌会使，就人伫歌内底就好啊。一部分我想是因为毋管即个作词作曲吼，拢有人爱负责，吼，这像即个夜播诶专辑是咱偌大诶歌底，偌大诶作品。我有当伫看吼，我看即张专辑啊，你听专辑诶时阵，我定定就讲一种，这就像是你诶目睭去看，偌大你制作人诶目睭去看遮诶物件，经过你诶大脑了后，产生出来诶物件，透过别人诶喙舌来去完成合作诶一个作品。我家己感受是，因为遮诶生活诶方式，或者是讲遮诶你观察到诶物件，其实真侪物件是你所看到、你所写落来，吼，是用你诶手路、你诶思考诶理路去所写落来，所以恁家己安那去看待即张合作诶作品，而且佫用这14档诶时间去做，一条歌一条歌可能是一件代志，但是变成一张专辑，我想专辑重新甲做伙诶时阵，甲遮14年来遮歌甲做伙时阵，心情应该是无啥共款。有一寡代志是尾啊才发现的啦。像如讲，我咧甲阮的计划咧开会的时阵，甲摆起来，敢若有时间的，生命时间的过程。是。即件代志发生了后，就变做足侪代志来讨论的。像你即马即张专辑的上尾一条歌是点点嘛。你因为伊的头前一条歌是敢若是吊球头。迄是生命结束的所在。我就介即条歌，咱都没有讨论即条歌。因为伊淡薄仔摆起来，敢若是为一个少女的时代开始行行你家庭吼，到死翁，到家己吊石头，敢若是安尼。毋是你的规划，毋是你做时就是以歌为主，对，无想啊济。即件代志摆出来了后，就足侪代志通好讨论的。所以尾选的即个决定的即个歌序吼。点点摆尾也是我感觉袂歹的原因，是因为你生命结束了后，你的风景是啥物？所以迄个温暖也是讲迄个想象的过来是啥物？即件代志伫遐就会发生。迄个故事最后有留一个尾韵伫咧后壁，对，都无会遐尼残酷啦。嘿，我感觉这嘛是正经无想到的。你做这歌的时阵无想到。专辑伫准备专辑的时阵，颠倒重新去看你这14年来的这个作品。对，才发现讲，原来是有时间的，这很微妙啦。这你讲我为别人的嘴唱出来，感受是啥款？你家己的作品，因为你的作品其实嘛真侪嘛，毋是干那别人唱过，但是这张专辑。确实足特别的，讲实在，我拄开始听到时，我毋知听几遍啦。所以我这14年前就是拢教伊，就是拢都是想我写即个歌，就是咧想别人。你头壳内底铺现的，就是伊的。对，我想的就是别人，我无想别人物件。吊球头主角无应该是本人个调。毋是啦，应该是讲，阮两个会讨论阮囡仔时阵看过啥物代志。这足侪记忆通好交换的啦，就是你讲农村讲农村。你家己本来家己伫唱的时阵的感受咧，有讲这就是你过去细汉时阵生活的风景，还是讲无诶，就是拢足自然的。我有一工唱4条，我就唱。
你讲录音的时阵，对啊，你就自然就死掉就唱好啊，对，顺顺时时就我嘛过安尼。免想我的声，对啊，我的肌肉，我嘴型啥货，伊而家己会晓，而且你知无？吼，这歌其实伊唱14年了，因为是因为这歌头前2个月3个月就写了啊，是，写好7条，除了夜步以外，其他拢写好，所以这条歌其实已经家己调整，对啊，调整14年，演出14年啊。你讲这本来就是为你来创作的歌，是啊，伊咧写的时阵就是班内要唱的啊。对啊，毋过这14年吼，我感觉价值啦。因为迄时间，应该讲时间这件物件吼，是你无法度甲伊对抗，你知影？就是你就是爱一直甲这个时间真正这个过节色啊，对哦，会使慢啊，才有法度做出。对，你敢若去看 YouTube 14年前的，我讲我去吹，无共，真正无共。迄个自然吼，啊，甲迄个感情差足济，有影？这歌是伊的啊，真正是你的，毋是我的。咱来听一个啊，这个入奖好啊，好不好？好，那咱先休困一下，美国回来。遥寄白蕊叹露珠，阳风摇摆真着是，软路手段真着美，三刻青春袂值得。南风有我变清芳，春风小伴甲伊迷人，回首变的免搁美丽，甘愿一张我是你的白纸百岁不再回去，风吹顶头一路归土地。你即马收听的是阿迪来开讲的 Podcast 声音节目《台语话故事单元》。伫即个单元，你会使听到台湾的民间故事、在地历史，也有特别的风俗民情、都市传说。我会用台湾的本土语言之一台语来陪伴你做伙熟悉咱家己，也会邀请甲台语创作有关系的创作者来开讲，介绍好的本土语言作品给你。希望你会介意。那安尼，咱就继续听落去。好来，咱继续倒来吼，拄则迄困时间嘛是伫开讲。
好啦，咱先讲咱家己的即个主题吼，咱头前其实做真侪台语本身的讨论，毋过重点当然嘛是放伫咱的即个专辑，因为特别邀请两位来，是因为我真正足介意即张专辑的吼，因为我毋知要安怎去形容即专辑吼，因为就像你对我讲的，就是歌大讲，即其实就是为别人做的歌，所以内底迄个肉度你无法度去形容迄个感觉吼。伊当然本身你若硬要讲，就是伊伫咧即个专辑内底，主要就是一个乡村农村当中的咱过去看到一寡动物啊，或者是事物吼，人事物去连接着人，或者伊生活的观察嘛吼。简单讲应该是安尼。但是每一条歌拢有每一条歌的特色嘛，毋是讲简单的一个对专辑的形容就会使解说这所有的歌啦吼。所以我讲内底有一寡我感觉特别趣味的，特别希望讲咱听友会使认真去听，详细去听吼，包含拄则咱有放就是入场吼，你当嘛有讲着入场这条歌。老实讲，你若是详细去听伊的歌词，我相信只要你是成年人，你是有做过大人的代志的人，可能袂单纯认为讲这是一个丢啊结水这个形容尔，你一定有足侪的想法吼。像这条歌入场，确实会，我想这大概啊，你无可能甲我讲这两个完全无关系啦。因为咱咧讲入场的，伊咧讲入场的这个过程，就丢啊要把水，其实伊是。拄开始伊毋是像咱一般迄个字安尼发出来吼，因为这是咱讲丢啊是有一个过程，而且过程咱讲叫做入场，也就是讲场是白色暗嘛的即款物件嘛。对，有影啦，属实嘛是。好，入去到即个坑内底吼，即个壳内底，因为咱若无把水，有当时咱着结空水嘛，无把这是袂使吼，所以一定爱入去，伊毋才会结籽嘛。对啦，爱饲油把。我想看无法度，当然这不对所以这当然就叫做情欲的描写啦。是，你家己安怎去看讲情欲还是性这个主题的描写的歌曲？你家己嘛做，像比如讲你用调啊来结随这个过程，甲这个我唔知咩。无要紧啦，嘿。入场的过程，无这样感受的啦，讲伤面嘛，无意思。你若听无，你真单纯，恭喜你哈！这个用调啊把水结水的这个过程，甲入场的这个人的入场的过程去做结合，这是一款做法嘛，吼。那你家己安怎看？我讲目前台湾你看这个歌曲内底，其实对性的描写咁济，或者是目前有啥物款的做法？你讲真特殊啊？无啦，我看我感觉这当伤保守。毋是，就是讲听的人安怎想吧。对啊，因为你若讲你想的较迄落，你逐条歌嘛会使甲听个倒，对无？逐条拢会使啊。我袂使讲毋是，毋过即个你若人讲你摕一块酒杯仔来，我甲你添互甜，安尼嘛是会使啊。你听起来嘛会使，你会使车倒啊。你意思是讲你看啥？对哦，所以听的人心若是讲有咧想即件代志，伊就有法度。你意思是讲，只要你有心看啥，拢想就对。对哦，对哦，只要你有心，因我拢袂无聊啦。应该来讲，伊来讲做一条歌，其实伊是真济转化绝对毋是讲单纯像咱讲的白话讲出来就准拄煞。那这个过程转化的过程，比如讲你要描写甲性有关系主题，或者甲情欲有关系主题时，这个转化一定是有一个过程的。对哦，对，你家己是，你伫写入场的时阵是本地你看到这个情景，你想要写落来时，就甲这两件代志联想做伙，还是写甲讲，我乃愈写愈。无，真正，因为迄个时阵吼，这条歌是头一条写的，迄时阵还未甲别人讲这件代志，所以这条歌咧写的时阵是有一下阮团员间趣味的。你讲团员间开始你讲一对，嘿543的，所以嘿，就嘛无遐尼重啦，嘿，这算是文的啦。较文的，方式来写这个入场哦，我感觉这是真趣味啦，就是有原来一条歌你会使表面上伫讲这，但是后壁，我袂使讲后壁，因为其实足明的讲实在。无看安怎想，看安怎想。我讲这条歌是我个人感觉真深刻的一条歌啦，情欲描写，因为有的确实，比如讲我要写甲浪漫呐，这条 romantic 浪漫的，较浪漫的感觉，因为有的性的描写伊会写甲足直接的，但是我总是感觉讲歌内底用足直接的方式，毋是袂使。
敢若欠一味，即个入酒会互人心肝喵喵，你知对，影？啊，无你若甲拍开看吼，规张专辑为一下开始吼，是算淡薄仔沾啉，你知道？天哪！就是为一下开始是浪漫的，过来就拢无啊。啊对，这是不是即个农村过去的理性的生活嘛？是安尼来。你门拍开，无诶，我感觉讲恁查甫人的看法哦，我来，我这讨论讨论来。我咧唱的时阵，我拢无去想迄，我想的是我是迄个上水，就我青春上水迄个年岁，我要建立家庭。安尼，我感觉，我说你入酒的联想，只是讲继续我爱先开花，人安尼想，才靠价值。开花，开花了2礼拜了，我开始入酒的时候，我开始要牺牲啦。我唱的是这啦，你安那听我嘛我懂。还是咱咧头脑诶无共。你那一讲咧，我两个跟他，对啊，迄开花，走前，开。每一粒米要开花，一定喺在伫迄上好的时阵。没错，啊，酒嘛上，真正真好看哦，真正真水。对啊，因为大家较少看，其实网络查者，看到，对，足水蕊，足水蕊啊，一粒米就一蕊花呢。是啊，啊，伊要入酒就拿风台那是啊惨嘛。啊，对，迄是还热，要很大的那个，要很被祝福，才会有很好的。足好的修行，感谢班内讲完这个。哦，恁实在是哎，多谢。我本来有想讲，应该是，比如讲班内讲啊差不多吼，这个歌单会来甲你收尾无？我发觉是，我定会讲走精了。走精。无，我讲的是我的心情啦，我唱的时阵。大家听的时阵会使向这边行啦。系啊，当然啦。好啦，咱入酒讲有歌真济，包含内底有一条，我讲嘛真出名，就讲因为农村内底过去可能较有机会看到的，就是拉力。我毋知大家到底知影拉力是啥无？有当下这几年新闻定的，差不多1-2年啊，都出现一个讲这个台语词少年人拢袂晓啊，这个词三不五时出现伫内底。当然这其实无遐困难啦，拉力。伊汉字叫做邻里啦，邻就是邻咩啦讲？一个鱼。霸凌的凌，斗秋饼提条鳞片的，鲤就是鲤鱼的鲤吼，拉力这叫做拉力，拉力其实华语叫做穿山甲嘛，台湾叫做拉力的王国，其实服务做了袂歹安尼，但是这条歌我上趣味，我伫听的时阵就是遮内佫一句迄，遮内佫一句迄到底是啥？就是内底有足侪俗谚或者俗语，这是歌单你家己写的时阵都本来都你的思考内底。懂这物，甲你北来底本来这物对，生活中拢会讲啊。你是还会讲即个俗谚的人，因为像即个假使拉力登到遐啦，即个妖怪假细字一喙挂香枝，翁姨顺话买大枝个兴提食好做轻口，像即个虎头鸟鼠尾，我毋知恁是毋是安尼讲，但是我较知影是即个高头鸟鼠多啦，但是反正就是有一寡变化转化，安尼头深骨啊，这我讲实在就无简单。班内伫唱的时阵，敢知影这词是一寡台语的俗语？无解释，毋过甲小豪讨论一个，甲你解说。对，有法度转啊，因为这条歌转会过来啊，转说过来就对啊。因为这条歌足趣味，但是你若讲实在，你当的人若无即个思考，有一寡会晓讲台语的人，我跟因伫开讲过程中，我嘛捌察觉即个问题，就是我若用伤济俗谚，是因为我的生活当中俗谚一直拢伫放上，即大部分我拢会用着，我拢会讲。但是毋是每一个人安尼，有的人本地甲我共言的人，伊厝内本地凡是会讲台语，但是伊是无遮个思考。那迄个台语上特别的所在，其实你会食袂着，你看袂着。但真侪人伫听即条歌，凡是讲这条歌足轻松诶，足好耍诶吼，敢若伫讲啥？但你若无法度去掠着遮个俗语本身的意义时，你敢若会袅，但是你袅袂着位啦。我讲这是即条歌，我想所以就用这歌来大家来学嘛。对，拢会使骂人嘛。所以你是自细汉到生活当中时代都安尼甲你讲话。是啊，到即嘛是，阮兜嘛是抑个拢台语讲话。是不是大部分会用到俗谚的时阵？我家己经验是安尼吼，就是伫骂囡仔。对。
咱都是基本上拢是啦。嘿，咱都是即个伫骂囡仔啦、考试囡仔，对，学着，互人考试时学着遮个话安尼。其实我妈妈的台语嘛足济呢，足济。伊嘛安尼甲你骂，伊都足好讲的啊，对啊。对，我定定记一个讲，像较早我大学时阵吼，当然出来互你一撮收费，其他家己拍表拢有吼，那有当下你总是即个大学生活吼，较毋捌代志吼，生活了较良常吼，较拍手一寡，所以钱定定开无够啦，趁的佫出来，互你的这收费佫无够你开，即个时阵呢。敲电话敲互送，敲互阿爸，我毋是敲互无。平常时若开讲敲互阿无，欠收费先敲互阿爸。我阿爸接电话想讲，阮囝喊你敲互我，有啥物代志？发觉讲原来是无收费啊。这时阵就是讲，来就食安定趁使起，伊就是安尼讲话。然后所以阮就自细汉是安尼包含讲一寡时代啦，阿嬷、阿公、阿祖安尼咧讲话。所以我感敢若为即条歌，你会使看会出讲，这甚至毋是你挑工要去编词库找词出来创作的人有法度做较到的。因为这是你掠袂着迄个。爸母妈啦。你说另外讲惨嘞，但是确实是有当生活当中是安尼。第一是我讲即个骂囡仔吼是较用即款方式，其实我讲较袂较袂严重，较无严重。那第二其实真正是甲语言的特性，台语即个语言的特性放伫咧内底，囡仔其实是有伫吸收的。我真是真好耍的，所以我讲即条歌嘛是我个人。就推荐大家讲，你若要先经几条来听，即条的趣味，而且你会使学到足侪俗眼，或者是俗语，就是定你讲的这个话，这个话斗起来就是一条歌，有法度。你真正是你有法度把握这个话句，这个俗眼到底是什么意思？俗眼这个物件，大家就暧昧，有当时有各类的意思，而且是你看你编字典啊，你有当毋知伊伫讲啥，对，或者是讲你。用字典的方式去解说时，听的人讲，你讲敢若怪怪。对，佫爱互伊唱起来敢若有咧囥势安尼。囥势歌。所以我讲这嘛是我个人真介意的一条歌。那内底规块专辑内底，我讲唯一，我认为甲即个农村的光景啦，农村的即个规个互人会感受真无共的，就是即个应该读出。惊嘿哦，我看这应该头惊是惊，系一惊两惊的惊，因为这个日本的传说中的这个怪物啦，就是有这个物件无毋对，是安那会有这个？其实这台湾过去无这个，有，嘛是有做惊，也是嘛是有做惊，而且台湾有记录的有2届，拢。台湾拢死真侪人，拢死真侪人。郑潮村事件发生，地条村，发生的时阵，惊有出现过。这我报纸顶悬拢有记录。所以伊是真早就有的物件。对，伊伫南规个亚洲沿海啊，沿海拢有记录。所以虽然讲是一个亚洲的可能有共通性的一个流传落来的文化。对，嘛真科学啦。其实我尾啊有研究，嘛讲研究啦，我家己。翻一寡资料吼，我会推测吼，因为基因突变，对，伊是可能嘛毋是讲伊是纯鹅裂啦。其实大家也去，是纯鹅裂。对，你大家也去查一寡资料吼，你去查啥物单眼珠啦，啥物，有一寡动物伫出生的时阵吼，蹄类动物出生的时阵，伊的目睭还未头额还未分开甲两边的时阵，会走来头前。伤早出世，迄看起来就是敢若对，看起来人的面啦。对，所以吼，农村看到这款动物会惊，所以我咧推测有啥物这个故事吼，是一定是一只大只甲小只。因为吼，这款动物啊，伊的发生的现场，一定是生产的时阵发生。是，所以一定是母的，毋过囡仔毋知影是公的母的。所以传说也变做安尼，原因就是因为生产现场才会发生这款状况。所以妈妈其实不是人面牛，是囡仔是人面牛。是。所以大只小只斗阵拍死。所以我的推测是安尼啦。
所以当初这李麻王太子无拍死的小卡仔就对啊。可是因为日本这个那以惊这个名来讲，日本上有名吼，这大家拢知影，甚至讲你伫网络顶嘛会使看会到真济这个作品甲因有关系吼。较早我看的一寡红仔册上嘛，拢有讲起到这个物件，所以看到惊的时阵，我其实真好现讲，那会播出这个物件是伫咧农村原来是。其实伫你的这个创作过程当中，你有注意过这个台湾嘛有像这款的物件？对，这伫咧台湾确实，我感觉大家较毋知影。但是你若讲到惊，知影日本有这个物件的人都袂少哦，因为咱受到日本文化，在红仔册啦、动画影响，确实是无啥共款。但是你用这个惊的这个形象来写的，到底是想要表达什么？都是母仔囝啊。伊主要是吼，我一开始迄个。灵光一闪的时阵，是因为惊这个字啊。什么是一惊？对咱的台语来讲，什么是一惊？就是敢若物件一件嘛，无法度分开的物件叫一件。讲你这一件货，什么物件一件？所以我就讲，我就想着讲，甲这两个观念甲连做伙啦。就是母仔囝，为啥是一件？因为母仔囝无法度分开。主要就遮简单啦。所以头前就是足简单，因为即条歌我就想讲，应该是会使当做是妈妈要唱囝听的，还是讲童谣，还是讲摇篮曲。但是照传说来讲，那小可毕竟的。对，所以我甲镜头敢若限缩在这一件这个代志内底尔，就是希望讲母仔囝永远爱做伙。不管可能死嘛会做伙，所以对，这个镜头我甲锁在这个范围安尼尔，迄刻尔，所以这条歌其实无啥物内容啊，讲实在。但是迄是就是单纯的感情，对，伊就是上单纯，无法度分开这件。你若要唱互囡仔听，就是爱简单单纯，爱一直重复。数数嘛，你知影牛是生做啥物款？一件两只吼，四支角八支骹，开始算数学啊。对，鸡兔同笼。对，我都会想这个物件。到时唱到一半就讲来。算看卖总共几支卡？三只的时阵呢？会使家己算。所以确实是真趣味啊！讲就是农村内底各种无共款，有团水的物件，有实际的物件，当然嘛有风俗啊。讲到风俗，当然上大上出名就是吊球头嘛。吊球头这条歌，我感觉是足趣味的。我当初是我伫迄群小猫甲恁讲，就是我当初是听着吊球头这条歌时，真正惊一条，因为。伊迄个曲头都一摆就是先刮迄条，奇怪，是安那呢？后壁真正开始唱的时阵是足轻柔、足轻松迄个感觉吼。我一时间想讲，我是毋是听毋对，听走前去？我想讲，唱，一直唱到过半，这个声佫出来啊！我想讲，这个我印象当中，这应该是台南口，这是歌戏的曲调。那歌戏的口调其实足济，台南口嘛是一款。宜兰嘛就爱口的款。宜兰口，用大口啦、艋舺口啦、宜兰口啦，甚至一寡文和口、庆辉调、江西调，拢属于口调的一款。是安那是台南口？我迄时阵头壳浮现的问题。台南人啊。我就是一直，你知我今日这个访问第一要务就是面对这个代志。这全世界即摆头一届你。到一个人讲出来，就是你。无任何是安那，大家后面来，无一个人问这个是安那是台南口，敢讲是因为本来是台南人。对啊，其实就是安尼尔。就是安尼，所以你讲台南。不过爱听得出来啊，因为这真正到这样为止，敢若你一个人听出来呢。因为这个曲调，我家己过去工作经验的关系，我对这个曲调会较熟悉，我都想讲。是安那，我足想要知影，所以时阵伫咧安排伫咧记者讲，希望讲会使访谈时，我头一个心内想就是，我一定要问台南口先，是台南口。这嘛是你发现一件代志，就是讲，其实这个专辑对我来讲，台语是一个语言嘛，不过音乐对我来讲嘛是一个语言，所以其实每一条歌我拢有安排这款代志，还是看大家对音乐的。感受到到位，所以这张专辑有一个真大的使人困扰的所在，就是你听一遍绝对是无够，因为每一条歌内底是每一句歌词内底，其实拢唱足侪物件。我讲这是我相信到单为止，我嘛无全部拢听甲透啦。我个去找迄牛的歌，你知道？我嘛有录。
迄嘛有录音哦，叮叮叮叮，迄嘛有录音哦内。底是在想一个物件吼，这咱听友头一遍知影，是安那吊树头即条歌内底会出现一个这物件是台南口吼，而且毋若是因为是毋若是靠调啊，而且这是因为本来是台南人。理由简单，但是因为我个人就介意即款内底有藏一寡真优点的物件伫内底，我所以就趣味的。但吊树头一般咱讲犀鸟吊树头嘛，所以确实是为即个缘由来的。听讲你真正捌看过，哦，即马嘛诚济，即嘛有即马世界嘛，即啊，你敢若你脸书顶悬家己查一堆哦，即马嘛是有啦。你去倒遐去查你既然应该个有吧？有啦，我毋捌看过有犀鸟吊树市内较少啦，市内较少。我的朋友拢是摕去绘画做成迄个纸啊。迄是真啊，毋啊，人较早家己的当然嘛是爱迄落较正式嘛，啊，若路边捡着的拢。啊，毋是收留，毋是收埋抬起来就好啊。无喏，较早的习惯就是啊，即马嘛真正诶，你落去查，逐工嘛有，我看迄脸书逐工嘛有人咧翕相。你用去查这个种啥，这就恐怖咧。无啊，了解一下嘛，了解家己写诶物件。所以你是因为过去看过犀鸟吊树头这个代志，我讲囝仔拢耍啊，所以我讲囡仔讲，敢会惊？哦，囡仔就学袂来啊，就吵诶。啊，迄塑胶袋会破嘛，因为较早我惊讲伊看起来恐怖，我用一塑胶袋搁甲包起来。啊，迄个烂下骹塑胶袋会破嘛，啊会水啊。啊，拢囡仔拢举迄茶迄个拉迄个讲。我那只个，毋是啊，伊才会落落来啊。有诶都落喺狗仔嘛，有诶是吊喺狗仔顶悬。树啊，对，狗仔边诶，对。树喺顶悬。哦，但是你的歌毋是即落风格，对，毋是这都爱问这个。是安那查较济。我拄开始听吊树头，一直想讲，因为伤过轻柔，你看，就轻柔一个音乐，欢喜啦。随风摇动迄落感觉吼，所以我一直想讲，敢讲其实你是超工用即个名，其实是你描写一寡花，我嘛是像即落形啊，会随风来摇动。我愈听敢若愈无啥对，无啥对动，这安尼敢对？是安那风格甲内容会差较济。无啦，就是死亡嘛。嘿，啊，死亡是另外一个新的开始，所以才讲我就咧想讲，鸟仔死去伊吊伫树仔顶，有足侪风景，甲足侪状况是在世时阵无诶，惊讲伊会使看到规片鸟仔。伊还佫看会着就对。啊，伊会使有鸟仔，有鸟仔来甲访问。复仇，来甲食伊诶身躯，啊，伊讲伊身躯咧烂嘛，啊，敢若溪仔边诶倒吊咧开花，啊，我嘛咧开花，我是其中上水迄类，啊，树顶树顶诶雪茄巴蒂，啊，毋过我伫其中散发香味，就甲你都要进来食。所以你写个我拄开始想，敢讲是讲一寡倒吊花，有诶花是倒吊花，嘛是按随风伫摇动真水诶呢。啊，伊倒吊我正吊。双骹芳西路啊，双骹芳西路路棍。啊，鸟吊起来，跟那吊骹呢，手个骹呢。真有才华啦，真搞笑。写个较水，到尾是犀鸟吊树头。我希望魔做成即个继续甲鸟吊树头的即款的即个。无啦，就是无共款的观点来看迄个结果啦。对，因为死亡无一定是肉体的。有时啊，咱人啊讲生理失败啦，还是讲失恋，迄都敢若死亡咧。啊，所以你若迄个坎过去了后，就参像即只鸟，伊就咧感觉讲，我今各剩几工拔袂掉，就一个新的阶段，人生的无共款阶段，会变化其实嘛是一个阶段的死亡，变成另外一个阶段咧。我伫唱的时阵嘛，真有趣味啊！因为我知影，我有做功课，我知影伊想要表达什么话，所以我咧唱的时阵，毋是伫足艰苦呀，毋是讲要死啊，要出发啦。其实你看咱台湾即寡音乐靠调即寡伊其实拢大调的较济，所以听起来敢若这无用，这催促，出发啦！因为咱台湾是即寡。丧葬其实是足侪学问的，内底足侪物件是祖先留落来智慧。我感觉这2年看蒙歌，佫开始事件起来嘛，讲像即个看13姊妹的作品啊，啥像这
这确实真趣味哦。这拢是其实你的创作内底真济，真正是文化的底伫伫内底。你本身对这本来就足有兴趣。嘛，这个运气啦。你之前毋是讲你之前毋是讲找一人伫迄个海城隍庙头前做演出的我印象我写信啊，无我这个写信还愿啊，还还是安那需要去无都摕金迄种，无说伊个摕基本爱还咱就较多写者。但是我印象当中，你敢若毋是大稻埕人。阮老爸迄边是鹿港。嘿，你感觉住过鹿港？住过鹿港。你的乡内底，敢若我讲大，我姓台北乡。阮老爸嘛，因为阮老爸甲阮老母因足细汉就熟识啊。差不多10岁。甲伊个状况有，甲伊个状况有淡薄仔像啦。这接受看敢若倒也毋通，12岁、10岁，大家嘛是爱注意迄个。你看阮爸伊本来鹿港乡，伊鹿港乡尾仔就无伊啊。哦，伊是真早台北，足早就拢来台北。因为我想讲，因为阮两个家族啊是算为阮阿祖因迄度拢有往来啦。算讲青梅竹马的对。对。做细就熟识。安尼讲会过啦，青梅竹马听起来就讲会过，讲10岁就熟识。时代。毋过所以因为我迄时知影讲你是鹿港，你拄开始算鹿港啦，毋过因为确实你的乡较大条点，我较是台北乡。所以我讲我真趣味，想讲你的创作敢若真济文化，所以这个文化问题是大稻埕迄个时阵应该是无农村这个物件。对啊，毋过我真长的时间拢会转去鹿港，我是伫镇平嘛，鹿港搁较庄卡的所在。所以就会使看到在公景啦，在吊树头的，对，牛车啦，这所以变成你的养分啦，基地啦，养分唔敢讲。才有法度遮济奇奇怪怪的歌。我伫看这个歌，想讲你歌词那拢写个遮短，安尼有摘掉写个遮短，又个变遮长，嘿，变遮长，迄个长是。咱要讨论一条歌，会使讨论个遮长。那毋是讲歌词写到长，你就会使讨论长。因为咱喙齿嘛真长，爱剃。一喙挂双枝，大枝个兴剃，大枝个兴剃。我真趣味，这是我真介意这个专辑的一个原因啦。暗的月亮真光，着我枕头泪有痕，树顶的雪屐巴甜，阮伫其中散花芳丽。我想要后壁来讨论一个较颠倒的，咱拄开始讨论语言的部分，其实嘛是较颠倒的物件。颠倒什么意思？颠倒就是较沉重、严肃、较严肃、较沉重的话题，颠倒。因为我其实只要讲到班仔啊，我其实一直会想起着甲
原住民传统领域话事办法的有关系代志。这当然咱今日讨论主要是专辑啦，这是台语专辑甲即个物件可能无遐直接的关系。毋过所有的一切，我感觉拢甲土地连结做伙，甲咱的生活其实是拢是甲做伙。毋管你今日是啥物族群，毋管你讲啥物语言，其实我感觉拢共款。毋知你有想要讨论一下目前我因为当时是这物件，我嘛小可有伫注意吼。那有一个讲法，迄时华语讲没有人是局外人嘛吼。那用台语讲无人通去外国啦吼，就是无人是伫外口的人嘛。所以即个原住民传统领域话事办法即个物件，我毋知伊后来，还是我就较无清楚讲后来后续是安那。都是安尼，都是停伫遐。哈，目前为止拢还是停伫遐。对啊，因为原住民的文化，狩猎，狩啦，采集，采集，啊，若是这的代志拢伫土地顶悬啊。啊，你狩猎的时阵，祖先咧拍蜡的时阵，动物，伊较有可能知影啥物号做公有地，啥物号做私有地。是，一定是有物件食，有物件通食，伊就去食嘛。伊嘛是过桥咯。啊，即马即个原住民的即个就是这个划设办法，伊讲，敢若公有地才是原住民的传统领域。啊，是安那要为传统领域，因为咱的原住民族基本法要返还原住民族基本权利。是。吼，啊，毋过要返还伫大海无范围啊。是。因为要确定迄个范围，才有需要这个办法。安尼，为2005年。原住民族基本法就已经通过了，毋过这个范围一直没有画下来。你小英上任足欢喜啊！伊开始要处理原住民土地问题的时阵，拄着第一个困难就是讲啥物好做原住民土地？结果伊蔡政府行政院都颁布一个传统领域划设办法，讲迄公有地的才是哦。私有地也不是哦，毋过这是逾越母法的，他就是偷偷的偷放了2个字，他把它限缩在公有上面。是。那我们会花了7年的时间，就是要讲，你把那公有2个字拿下来，你不要偷偷乱加字。实际上安那画外看是一回事，但是你的法规应该爱甲公有这2个字提掉。因为你本来都无你为迄个法为母法开始，本来就不应该放这2个字。因为这个话是其实不是讲土地变成送的，还是变成大家族群的，其实不是这个意思嘛。所以当然咱会使理解讲，政府要做这件代志时，一定会出现就是利益冲突。比如讲，我今日是私有地的主人，这大片财团拢是我的。这上大的问题是讲吼，伊甲遮大的范围吼。变做原住民传统领域的时候，他第一个要碰到的问题就是原住民族基本法第21条要经过原住民族群同意。当国家要做土地开发、资源利用、生态保育，那个生态保育、资源利用，它需要经过原住民，它需要部落同意。就变成说，你未来在段那边起饭店，那原住民同意。是安那安尼，是安那爱原住民同意。你若是单纯就资本主义的国家，确实大家认为讲，这我私人的土地，我是安那要做这件代志。但是台湾，我感觉当然资本主义是咱伫咧运作的一个方式。问题是讲，你爱想的是讲，这个私人土地是安那过来的？是，这一定是操作过来的嘛？这个操作的过程，你有符合公平正义吗？对，这就是咱讲土地正义过去真正拄到的问题嘛。族群在这过程当中，这侪年来其实伊是无法度替家己出声，所以抵当的法律其实是伫咧补充，是补偿过去无做较够的代志。
应该讲，小英政府在讲转型正义啊，是我嘛是因为有硬忙啦，有硬忙小英会使当选啊，跟原住民族群道歉，我都觉得是一个就是在历史上是很有位置的啦。是，那只是在做法上做不到，或者是还有很多的困难。是不像还有一大步爱去行。转型正义本来就很大的工程，很大的工程，不只是法的啦，实务上都很多困难，它社会沟通啊，其实都非常困难。但是其实最觉得很最深，就是说我毕竟是一个歌手，我还是要在麦克风前面，我还是要有一个自己的态度在面对我的工作。我如果就好啊，这样也可以，那样也可以，我真的觉得我好对不起来看我表演的人。我就觉得，那我当年说为什么不能追求梦中的天地呢？唱歌跟他在讲神呢的那个我。对，就怎么办呢？我就自己打自己，我就不要唱歌了嘛。所以其实对我来说啦，我当时支持小英啊，伊就职典礼去给他唱歌啊，伊有困难做不出来啊，不过我嘛是爱做我应该做的代志啊。其实是安尼啦啊，管理国家这大的代志，本来都不是一个那么容易的啦，我感觉无遐简单啊！我对即马新的总统啊，即马新的立法院安那，其实阮家己的文化一直消失，我脾气偌歹，我嘛是爱接受啊。我偌无欢喜，我嘛是爱接受啊。所以我想要讲的是讲，我会接受，要毋过我嘛是爱做我家己感觉应该做的代志。我理解。其实我谁若会去讨论这个问题吼，一部分是我伫听这个专辑的时候，因为这是你唱的，所以我其实有一寡联想，包含讲甲土地的关系。第二是因为我的节目内底除了做访问以外，大部分是做台湾的故事，用台语来讲台湾的传说啦、故事啦、文化啦、风俗。但是你愈做，你会发觉讲，你无可能去闪过甲原住民有关系的物件。这侪年来，几百年来的这历史的发展，原住民一直拢伫土地顶悬，因一直有因家己的文化，所以豆阮开始我嘛有做一寡原住民的传说故事，比如讲宜兰，我可能有做甲噶玛兰有关系的故事噶玛兰人啦。那花莲其实我嘛访问过迄个达摩拉克即个。海岸的阿美族，因的这个园长，伊共学园，伊工学院，教囡仔因阿美族语言，那教的，无错啊。像这的物件，还有真侪无共族群的历史的发展的物件，你会发觉讲，所有的族群其实既然拢伫即个土地顶悬，你即个物件你袂使当作无看到。所以我想要专讲要伫个节目内底雄讨论一个遮沉重、遮沉重的、遮严肃的。因为第一是我感觉我的听友足厉害，就是因无伫行沉重的物件，因足奇怪，较 M 的款，所以因愿意接受即个物件。第二是我希望趁即个机会，你伫听歌的同时，你伫听别人唱歌的同时，嘛会使搁去加关心一寡，去注意到即个。咱当讲原住民传统领域话是办法的问题，毋是讲每一个拢爱表态，是讲即马政府都做到外歹都无毋是即个意思，是伊需要搁较侪人的关心。我讲敢若大家若拢知影即件代志本身就足重要啊！你无一定想法拢共款，我相信是安尼。包含原住民各族，甚至每一个个人想法拢无一定共款，到底话到什么程度上拢无一定。但是我感觉关心即个议题本身足重要。所以趁即个机会，想讲你既然本人伫咧遮，希望使互你来讲一下，咱会使我嘛借即个机会，希望讲会使甲大家讨论一寡像即款的问题，互大家使了解一下呢。好啦，最后有一个我感觉较另外一个点到的问题啊，但是这就是伫歌台这边啦。我歹势，阮节目无伫轻松。哇，歹。因为你之前去小说节目讨论过即个金曲奖的语言的奖项即个代志。其实我之前伫访问一寡，因为
节目是台语的嘛吼，有访问一寡台语的歌手时，阮私底下嘛拢讨论过即个问题。是，讲实在，是毋是一定有定论？我个人无什么定论，但是各种为难我嘛会使理解啦。那要逼你讲简单，甲你的想法统合一下吼，就是讲你用简单的方式来讲，你感觉讲金曲奖用语言来做分类即个代志？你若讲，若听友想要知影讲，是安那有语言分类，还是是安那无语言分类？即家己去遐听，去谁来报数去遐听吼？你因为真侪讨论啦吼。那你家己认为讲，到底即个分类的方式有需要调整无？或者讲，咱就算讲无法度当时做较高，应该向什么目标去行？哦，这题目介大啦。我知，但是我逼你用简单，因为你是嘛应该是嘛无法度，我感觉无法度简单解释，应该讲是，有一个理想的目标。对，应该先转来讲，因为我家己吼，我咧感觉，你若讲咱徛伫语言即个角度来看吼，咱可能是要互语言更较丰富吼，生命较长诶吼若是即个角度，其实我咧感觉讲一个奖伊有法度提供诶是嘛是有限啦。讲实在吼伊当然有伊诶立场，是讲，参如我之前咧讲，咱嘛有讲着讲有另外一个奖叫啥物？是叫本土语言还是叫啥？原创、台语、客语、原住民拢有。伊诶评审诶角度嘛会较对语言为主啦吼。因为讲实在，你讲金曲奖伊诶歌词奖这件代志，其实是无语言之分的咧，这嘛是真奇怪。你就是伊像有旧年是粤语摕到，所以伊的评审机制可能毋是透过讲即个语言的专家来，所以嘛是为足侪讨论细节的所在吼。我的看法是讲，你若讲伊用语言的角度来看，其实一个语言为准为中心的奖。其实是颠倒会较重要的，我感觉是安尼，所以设立就对。对。若讲当然，咱大家都讲有啥会看金曲奖，当然金曲奖伊就是较有名嘛。对。所以大家安尼希望放即个声势啦。对，所以才是安尼来看我是感觉是全体啦，因为一个奖吼，来到这时代啦，讲实在，伊安怎互人来关心吼，其实可能嘛是慢慢变。伊嘛可能讲你经营无好，你愈来愈无名嘛。因为咱一个，咱都无法度无看，可能中国因嘛开始有家己金曲奖，所以这拢会改变的。所以我感觉是全面的啊。你若讲你的立场是为着语言好，我感觉是搁爱较侪项代志爱做。其实之前我会感觉讲金曲奖，毕竟伊是官方办的、政府办的，伊有一寡责任伫咧。我本来是安尼想，毋过豆豆我譬如讲看到Aquaman出来了后，我开始伫想，因为咱希望讲伫咧金曲奖内底有即个分类一部分嘛，希望讲当然除了保护以外，一部分嘛希望讲大家因为大家注重即个奖，大家会看嘛，你线顶的直播啦、电视直播上。大家会使看到讲有遮个诚好的作品，无共语言的作品，会使互即个口仔摊较开的。但是你若今日回头你看Aquaman，对，其实伊无需要靠即个奖，伊赶快摊较开。所以讲作品本身是上重要的。是。你若有人讲作品做得好，其实像Aquaman即马才红着，对无咧摊搁较紧。迄效果会更加好。我讲这嘛是一个互大家会使思考的，尤其若是甲音乐相关方面的创作者，会使去思考一下吼，对金曲奖的语言分类。当然，伊有伊的负担，甲伊家己的包袱啊，这咱毋管，就是咱若伫看讲什么方向，反正伊以后会行到更较好，反正这是一个可能的方向。对，所以我讲迄角度啦，因为不管金曲奖甲拄仔你讲迄个本土原创奖，伊对原住民的语言拢当做一个语言。我了解，这是无啦，原创你老师也无讲咧。我意思是讲伊咧对啦，分类奖项对无？你讲对啊，你讲对啦，你讲台语的。客语的原住民的，这内面骨肉族诶，变一个骨肉族尔，对啦，十几种剩囥做，这可能是另外一个问题，这是另外一个问题。当然这是讲进一步啊，对啦，语言的奖项都所以讲所以我讲一个重点就是讲，迄个角度真重要。你是要看为着语言好，还是为着奖好？迄方法都会无共。
因为一个种伊嘛有生命啊，伊也无人要看，伊嘛是委屈啊。对无？所以伊嘛爱拍拼啊，所以伊有伊诶立场落去想，伊也有法度搁较侪影响力，安尼当然是上好。啊，甲作品共款，作品也有搁较侪影响力，当然嘛上好。确实，我讲这是一个语言嘛是，语言也有影响力，语言安尼嘛上好。所以就是拍拼诶角度会无共。有当时真正需要靠作品本身来甲带起来，吼，毋管是这样。有时啊，甲男做伙落去想吼，其实。花哥哥啦，花啊，个迄困难，浪费困难，因为讲实在，足侪概念吼，其实大家拢了解，啊，毋过开迄困难吼，拢咧创个概念，有时啊真正，时间都无去啊。是有迄代志嘛是，就是去做个知影。对。好啦，咱今日时间嘛差不多啊，所以就要来甲大家讲拜拜啊。那这集的内容，毋知大家听到有什么款的想法咧？这集听了若是有介意，就什么款的指教甲建议，拢欢迎你到 Apple Podcast、Mixerbox、Firstory， 还是 YouTube 留言互我。若是收听的平台是 Apple Podcast、Spotify、Mixerbox 嘛，希望你使落互我来参与分享，一寡鼓励甲支持 Facebook、Instagram 造成也特聊聊天，使看到较侪节目内容的补充。若是朋友伊咧愿意一杯咖啡、一包糖糖的钱来鼓励阮做较侪创作，嘛会使点下小弄的说明区的赞助的连结，或者是网链啊。教父是属于生意食水甜，咱三表心意代表我嘛介意，毋管这只有感谢你的支持，咱就要到这结束咯，拜拜，拜拜拜。两只四只角，八只脚，你是我的心肝。一只两只四只角，八只脚，早暗有你作伴。一件是无惊，无惊定相活，相活冬天才袂寒。一件是无惊，无惊定相活，相活感情才袂散。特别感谢时间，特别感谢家父甜苗香福金方案的赞助者 Moonwalk、Mint Hong、阿贤、阿莹、张文珍、瑞琪、永川、阿里高啊，也有所有赞助支持这个频道的听友，有恁实际支持，是阮更较有信心行落去的动力。